来吧，猜对了，给你100块钱。它是不是个东西？不是个东西。能不能吃？不好吃，不好吃。那我能不能用？偶尔能用吧，哎，但是用处不是很大。用处不大，用处不大，那就是个废物。不是废物，不是垃圾。它不能用，它不就是个……你不用管它有没有用，反正它不是垃圾。大不大？你说的是哪一方面？体重、体积。有的几十斤，但是100斤的也有。还会长着吧？那它是不是个活的？反正不是。那它会不会咬人？有，经常会有。哎呀，那它能不能被驯化、驯服？你吗？啊，我那肯定驯服不了。我还不能驯服。它不是个东西，还能会长，还咬人。野猪，野猪不是野猪，什么野猪？这长大的还咬人。不是野猪，你听我说，不是野生的，是家养的，家养的。老母猪，这么找猪，你会猜不会猜？怎么就猜上猪了呢？你会不会猜？什么叫猪？是不是小时候假装生病的你？几点了，臭小子，还不起床？妹妹，我起不来呀，爸爸，我肚子好疼啊。行吧，你今天好好休息，帮你请假了。手机呢？手机啊！我就知道你没走。来吧。打掉一个人需要多少钱？我这里不管人数，一颗子弹10万，很好，我要2发。看到对面那个楼了吗？看到了，我女朋友正背着我和一个野男人约会，我要一枪打爆那个大岁的老二，再一枪打爆那个臭女人的脑袋，记得一定要打穿她的脑袋，让子弹从她的嘴里射出来。你怎么还不开枪？快开枪啊！我可以加钱。再等等吧，我想帮你省点钱，尽量1发子弹就给你搞定。啊！